林凯云陪你守护全家再升级。观众朋友，你身边不管亲友或同事，最近有没有很多人再次确诊喽？或者过去他是天选之人，没有想到现在也中箭落马，从1线变成2线就确诊了。到底这一波情况是怎么样呢？在台湾降级解封之后，第4波的疫情呢烧起来，而且甚至可能会到7月底左右。刚提到的重复确诊，我们还找到了有一个人，他居然确诊6次。这才是真正的天选之人。小儿科医师威利医生分享，他遇到小朋友跟家人去看诊，结果家人说这已经是孩子第5次感染 COVID-19， 还没打过疫苗，说这才是真正的天选之人吧。同时提醒，最近新冠疫情又升温，每天快筛2条线的人越来越多。至于这确诊5次的孩子，算一算，每3到4个月就得1次，的确也没办法打疫苗，因为过去建议确诊后要打追加剂，得隔3个月。去年大概5到8月确诊的这一批人，他们现在的身体的抗体量可能相对是比较少，家里面有高风险族群，建议还是要做快筛。那快筛的时间点，比较建议是做在发烧的第1天之外，第2、第3天，还是都要持续做快筛。TVBS 也独家采访个案，有民众从疫情以来确诊6次，他说第1次是前年5月，当时国内疫情3级警戒，他还住院治疗，因为从事服务业，无奈要工作，接触的人多，到上个月他已经确诊6次，而且症状很严重。第4次开始，你那个咳嗽是完全是胸痛，而且是好像有人把你的肺掐住的感觉，窒息的感觉，所以说你咳嗽咳出来的时候，你是完全没办法呼吸的。的确，我们现在正面临国内的第4波疫情高峰。我们现在如果说看中重症的案例来说，一天就有204例，这样的平均数字比上一个礼拜又在增加。那如果说是确诊总数来讲，现在平均一天已经从1万多例变成2万例，疫情确实升温。哇，真的疫情升温了。教授，你们最近在急诊室看到的状况怎么样？平均现在不用通报了，但是推估起来大约有2万例啊。是的，其实现在我们的急诊每天都在塞爆的一个情况，真的啊，而且呼吸道感染的情况非常严重，通常老人家的情况更是如此。那之所以会这样疫情一直起来，主要就是3个原因啊。第一个原因就是这个我们的病毒越变，它的这个传播力、免疫逃脱越强啊。你看，我们回想 BA.1、.2、.4、.5到现在的 XBB， 一次比一次它传播力越来越强。而且现在主流就是你刚刚提到这个 XBB， 你看从境外的也是 XBB 越来越多，然后现在台湾还有 BA.2.75， 然后另外就是 XBB 一直增加。然后第二个因素就是其实我们打疫苗到现在都一段时间了。对，一般来讲，打疫苗3个月以后，你的抗体就开始降，到6个月可能降到谷底了。那第3个，其实现在大家都解封了以后，大家活动增加很多，所以这3个因素加在一起的时候呢，就是让这一波疫情其实爆发得很快这样。所以你说这一波算是很大一波。是的，因为我们现在就是只有通报中重症嘛，那或死亡嘛。如果你通报住院的话，会慢2个礼拜；通报死亡的话，会慢4个礼拜。所以表示说，在这个现在我们看到中重症死亡起来的时候，大概2到4个礼拜之前，这疫情就已经起来了。所以现在我们这个用这个1%来看的话是2万，可是这可能还是低估，因为这个我们现在发现呢，很多人都发现他这个快筛呢不是这么敏感了。以前快筛的时候呢，有差不多症状一筛就有了。那现在发现说，其实到后来 XBB 这一些的时候，它的 N 蛋白也有做突变，所以我们以前快筛就变得没有这么灵敏了。过去的快筛是要抓那个 N 蛋白，对，就它现在又变了，所以我们就抓不到它。对，过去我们就只有 S 蛋白一直在变。那所以就大家就说，快筛不用怕，就是因为快筛是抓 N 蛋白，不是抓 S 蛋白。那现在发现的这个 N 也累积足够蛋白，所以这波有很多人都发现，我症状明明很像，同时有中，为什么我快筛都是阴呢？就是表示说，这个可能快筛的灵敏度也不像以前这么好。好，而且你们急诊室有日本团，是日本团吗？跟大陆团，整团20-30人，通通去急诊，怎么回事？是的，这个是的确是在上班的时候遇到，这个有一整团的当然不是20-30个，他们说全团都中了，但是分散去就医啦。哇塞！对，但是来了我们这个急诊就3-4个人就是整团几乎没有一个幸免这样子就告诉我们说这一次的它的一个传播力免疫逃脱力是相当强的这样子。好，那肖医师，刚我们听到我们独家访问的那个确诊6次的，我精准形容一下他的讲法。他说那个咳嗽是完全是胸痛，而且好像有人把你的肺给掐住，窒息的感觉，无法呼吸。这个到底是肺发生了什么事？怎么会
第一还一直确诊，然后第二是他到第4次之后，觉得他的肺现在只要确诊是没办法呼吸耶。第一个我们谈到这个所谓反复确诊我想刚刚的除了这自我保护之外的话，我对这样的病人里面，我会建议说，他可能要去找所谓的这个专科检查一下自己的免疫系统，特别是除了年纪大之外的话，那如果年轻人理论上免疫系统应该是相对上健全，那你反复感染的话，我想应该是你的免疫系统应该是做一个适当的诊断。那特别是说我们刚刚提到过的这个打疫苗或者是感染后，这抗体应该理论上应该在6个月内都还是有相当大的足够，所以反复确诊，我觉得特别是年轻人，我建议说你要看一下你的免疫系统。那第二个，自从 Omicron 以后呢，这个 SARS-CoV 大部分都是上呼吸道。对。那上呼吸道的话感染的话，如果说你出现了很急性的反应的话，就可能出现这些咽喉肿。或者是很不舒服，那甚至造成假性的气管收缩，就可能造成所谓的这个咽喉被掐住，呼吸困难。那至于肺部的话，那是代表的是病毒已经影响到这个肺部，那这个时候的话，应该就是会比较厉害的话，就有缺氧的情形。那掐住的话，我觉得应该是上呼吸道的。特别这次我们在门诊看到的病人里面，其实有一部分人真的是出现很厉害的这个喉咙痛，那代表也是这个发炎。的情形就是这样子。你身边也有一些同事再次确诊了，对不对？他们的症状呢？那我想大概分两部分那症状来源自于自己，第一个是你本身的免疫系统的反应，那第二个是说你有没有足够的这个抗体。那有些人会出现这个高烧，然后这个喉咙痛很厉害，然后那有些人是低烧，但是就是喉咙非常的痒，所以痛到都没办法看诊，对不对？你们有些医生是这样，有些是应该是说。不管是医护人员或者是病人，有些是很痛。那比较特别是有观察到几个案例包括病人或者是同事是大概1个礼拜后，1个礼拜后会出现这个声音沙哑，然后讲不出声音来，然后根本就是也必须要请假，失声就对，少部分的会出现这种严重的。那虽然说他去测了，那也是阴性，可是跟那些阳性的病人比较起来，症状有些雷同。了解。好，那如果就中医来看的话，在你的诊间现在也看到很多这种再次感染的人。是。那现在我们观察到了这个在新冠的门诊，然后观察到这些病例的情况，其实是跟肖医师刚刚看到的是很类似。他可能发烧的是少的，所以病人都轻忽，没有做快筛，然后就过来了，或者筛也筛不出来啊。对，那他现在的疼痛感是蛮强烈的，喉咙的疼痛感，可能痛到没办法吃，或者连喝东西都会觉得会困难。对，那其实我们在门诊的时候就会有警觉，会适当的开一些药物给他服用。那我们讲一些典型案例好了，那典型案例就是可能是妈妈先感染，那妈妈就很有警觉性在拿药了。但是他可能回去之后又打个电话说，他的先生或他女儿有出现类似的症状，请问他能不能也吃清冠1号？对，全家一起中。对，可是其实在这个时候，他们去验快筛都是验不出来的，只是到第2天、第3天，或许还有一些低烧，然后妈妈再给他这个药物给他吃这样子。对，那只是我们目前在门诊看到的，除了就是现在这个比较常见的喉咙痛跟咳嗽之外，还有一些是在处理大约半年前。造成了一些后遗症，味觉、嗅觉丧失，味觉、嗅觉丧失。对，那如果超过1个月还没有好，其实它再好的机会就比较低一点。那当然，中医是用一些比较特殊的就是针灸啦，或者是去帮忙，是有一些缓解的机会。了解。在这一波真的很特殊，因为它让很多确诊过的人，刚刚教授节目前告诉我说，如果你确诊过，有30%到40%会再次确诊嘛，对不对？是。OK， 好，那另外就是原本3年来都守得很好，没有确诊过的人，最近都破功啊。对，这个事情告诉我们，原来世界上其实没有天选之人。其实我周遭就很多是这样的案例耶。我有个朋友，他家就是这样，他说呢，他一开始是觉得说，首先是从老爸爸开始感冒的症状，他想说，呼吸道感染，后来妈妈也感染了，后来怎么连家里的小孙子也感染？他想说是流感吗？但第一波这一波通常因为天选之人就觉得不会中，你知道吗？所以他们觉得这一定是别的事情，他们讲说怎么会这一波大家都中？后来发现，奇怪，全家都有，而且症状好像越来越严重。我这个朋友才去那个药局扫了一波快筛剂，拿回家，全部的人都给我筛，才发现每个人都是2条线。哇！这个时候才发
发现原来我们家不是天选之人，我们家其实就是只是这一波才中。你看中了之后呢，就说最后一定会被抓到，对，然后他就说后来症状越来越严重，所以就很多人，我周边很多人都跟他们一样，就一开始以为自己是天选之人，所以第一时间没有想到这件事情。第二个就是症状他说好像跟其他症状不一样，除了像这个胡文英一样，这胡文英说他一开始也觉得3年都没中，自己才说自己是天选之人，没想到马上就被病毒抓到了，而且他症状跟我朋友一样，一开始他有去看医生哦，可医生一开始以为是不是流感啊，所以也开了药给他。他吃了药之后想说，怎么没有什么用？因为他一样啊，就是刚才讲的喉咙非常痛，痛得像刀割一样，那全身都酸痛无力，然后也开始咳嗽，而且他说咳到快呼吸不过来，更严重的时候，有时候真的头晕脑胀到走路都快要跌倒。然后后来原来就是确诊，不是流感，是真的，他不是天选之人，他是新冠的确诊，所以很多人都这样子，结果医生才会说，真的没有天选之人。第一个，你可能是之前是无症状感染者，你可能是再次感染。第二个就是这波病毒它本来就一直变异，而且尤其是 Omicron 变异是非常快，从以前我们还在想说 BA4、BA5、BA2，现在已经到 BQ1，然后到XBB， 一直换，所以老实说，你中过还是会再中，所以真的要特别小心。事实告诉我们，没有天选，像我们一样。我之前本来想说公司啊要恢复，好，大家给我回公司上班哦，不要居家办公，马上就有人中标，本来以为他们都不会有事，想不到这一波真的不能轻忽。教授，我有2个问题想请教你。第一个部分，过去英国就是告诉我们佛系嘛，群体免疫，你人口当中多少人得了之后，那些人就被保护了。好，所以第一个问题是群体免疫嘞，我们为什么没有保护到那一些人？第二，我原本以为说可能现在中的人不会这么严重。我们有同事是去急诊所以我们也看到重症人数还是很多啊，并没有看到他的病情越来越缓和啊，为什么？这是很有趣的问题哈。其实群体免疫建立在一个很强的假设，就是这个病毒没有变异，所以它传到这个人只有抗体的时候就被传不出去了。但病毒也要活啊，病毒会一直变，越变这个传播越厉害的这个病毒就一直存下来了。所以我们才看到说这一系列病毒从 Omicron 开始，每个变异株它都比前一代它的传播力强，都比前一代免疫逃脱强。所以当这个病毒变得比你这个你得到保护力这个防火墙来得快的时候，这个所谓群体免疫就失效了。所以这个没有办法用群体免疫来解释这样的一个现象。那第二个，所以它的症状还会这么严重，也是这个原因吗？症状还会这个严重就是这个当然也是有关就是我们发现其实每一波病毒变异的结果不是只有传播快，还发现它跟这个所谓我们体内的受体结合力又越来越强这样子。对，那再加上呢，它有一种我们叫做选择性误差啦，也就是说你到越后面得到的这些人就是他前面躲得很好的，或者是说他前面都没有抗体了，所以你这个一波在得的时候呢，可能就会变得比较重的跑出来这样子。所以是一种选择性的误差这样子。那如果我们重复确诊的人，会不会症状越来越轻？但是有听到，就像那个6次确诊，他第4次开始觉得呼吸不过来，好像又变重了。是的，重复确诊的人大部分是轻的少部分免疫有缺陷，像刚才肖医师讲的那的确是有可能变重。但是我现在要让大家知道，就是说现在有很多人开始轻忽他，因为他上一次得过了，感觉这次好像轻一点，没有上次那么严重。所以他就觉得不需要吃药，即使他有这些危险因子。但现在我们已经很清楚了就是你得第2次、第3次越多次的人呢，你这个1年内的死亡率，还有这个住院的情况，以及你变长新冠呢，都会增加2到3倍。那好消息是，即使是 XBB 变这么厉害，我们这些抗病毒药呢依旧有效，而且现在不只是证实它症状会好，而且呢还可以降低这个长新冠。所以说不要觉得好像第2次没有第1次那么严重，去拿药。对，5天之内去吃的时候呢，可以降低26%的长新冠跟这些慢性病。OK， 好，所以教授提供大家这非常重要。还有主任，那因为现在真的流感，居然流感到现在都还有感冒更不用说，那肠病毒又来了，它很多症状，我们要怎么分啊？我想谢谢主持人提供这个看板然后列出了新冠肺炎跟流感还有感冒一些症状大家仔细看这个症状的话有6个或是8个那如果2的8次方的话就200多所以能猜中的机会其实不高。那病人来的时候，你的症状可能是哪个先哪个后猜不高。对。那所以我们个人还是建议说你只有这些上呼吸道症状的时候，我建议还说你还是快筛一下，或许他的。可是筛不出来啊！现在不是说都已经不敏感了吗？
还是有些病人是可以筛得出来，然后你筛得出来，代表你的病毒量是比较高的。那是在门诊的，不管是在急诊的就医，或是在门诊就医上，我想是有一些帮忙的。那比如说我的病人前一阵来，他就是喉咙痛很明显，我们说那你有没有筛？他说没有筛，那我们就安排他去照 X 光，说你顺便去 7 那边买一个快筛回来。那一回来就跟我说，医生我2条线呢，中了。所以我还是建议说，如果先把一些病人先筛出来，自己筛出来，那你可以方便就医的时候做医生判断。那更重要是刚刚这个李教授也提到过，传染力很高。那你自己既然知道自己是保护家人，对不对？你对你的家人、对你的同事，然后我想这个是有帮忙的。所以我是建议说，虽然它不容易区别，但是我是觉得说，你这种状况是筛一下，我想现在很方便，然后也帮助这个就医整个流程会更顺畅。好，所以不要光看症状，因为真的都太相似了。有怀疑的时候还是筛一下。如果2条线，那就真的是病毒量比较高，我就做好相关的防护，赶快去拿药等等。广告之后来看，像老人家很常有咳嗽嘛，孤尼老少，得新冠也会咳，而且这次有一个很大的特点，喉咙痛跟咳嗽啊，那怎么样判别他是得新冠还是过去的一般咳嗽呢？马上回来。这4种人一定要学气功：喜欢喝冷饮导致气滞血瘀，喜欢吃甜食脸上长暗疮，喜欢熬夜脸色会变差，吃多喝多提前会衰老。怎么办？燕宽老师带你练气功，把这些调回来。其实这3年，大家讲到新冠，脆弱敏感族群一定会提到家里头的长辈哦。可是偏偏长辈呢，他从前一波5月，应该说去年5月的时候，那个时候要验2条线就不容易验喽。那时候李教授教我们要用喉咙啊，这个你在验的时候也要在喉咙采样等等。好，那所以现在要告诉大家是，长辈他的咳嗽是一般咳，还是说他是确诊？到底有哪一些可以观察？对，长辈来讲的话，他年纪大，他的这个症状越容易产生不典型的症状啊，尤其是长辈常常会有心衰，或者是说慢阻肺他也会常年咳嗽啊。所以一般我们会怎么分呢？就是说，第一个就是说，如果他是新冠的他往往会合并一个全身的症状比如说他有可能不小心跌倒啊，或者是微温发烧啊，或者就非常的倦怠，觉得不讲话，然后这个不吃东西，这种全身的症状如果有合并这种症状就不能用单纯的他这个是慢性咳嗽来解释这样子。那所谓微温发烧到底是几度？然后在国际上的标准是怎么样？对，我们一般人在家里可能量体温，觉得38度才叫发烧。可是对于老人家来讲尤其是年纪越大的，甚至是卧床的要37度8一次的话呢就算是这个有发烧了这个WHO的。那如果你37度2连续2次那这个也可以说连续2次是隔多久2次？比如说我们一般大概就是早跟下午去量嘛，就是隔4个小时以上去量这样子。好，这看起来没发烧但是就 WHO 来讲，居然长辈37.2度2次就是。另外，他还会有一些身体的症状，是不是？是的，如果他越多这个我们叫做呼吸道以外的症状越多的时候呢，越不像是平常的一个咳嗽。比如说像这个肠胃道开始拉肚子有的人会头痛或是说有的人就开始引发了很厉害的一个气喘或是有人咳久了以后呢，这个咳到腹膜肌肉都已经出血肌肉都已经拉伤肚子痛这些都是可能要开始去怀疑来新冠这样子。好，素卿，你最近家里头的长辈就遇到类似这样的状况？对，这也是我想要问我们李教授的地方就是说，事实上呢，长辈呢一开始也是看起来像是感冒，然后咳嗽，说痰多。然后有一天突然间呢，要起来上厕所，突然间就跌倒了。刚刚有提到跌倒好，这时候当然基于我的我的这种警觉性，我想说好，先快筛。所以在家快筛，阴性啊，可阴性怎么办呢？看起来还是有刚才说的全身性症状，就是整个人都没有力气啊。所以呢，赶快去送到急诊去检查。可是问题，急诊还是做了快筛，而且流感快筛也做，说没有啊，他就是没有2条线啊。但是问题是，他的症状还是很明确，就是比如说整个人非常虚弱无力。你刚才讲的什么没有食欲啊，什么都有。所以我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你看我们觉得心里怀疑他可能是。可是问题，医生说，如果我用快筛告诉你他不是，而且现在快筛又不敏感，对，然后他现在年纪这么大，照道理他是高风险族群，
理论上应该越短期用抗病毒药越好的。可是问题是你就不是啊，那我们作为家属可以怎么做呢？那假设真的已经错过了黄金期，那错过黄金期我们可以怎么办？因为用药可能已经太慢了，那我们要观察什么？觉得什么颈针是一定要注意，或什么补养吗？好，第一个黄金期是几天？黄金期现在就是理论上5天之内吃都有效了。OK，但是它的概念是越早吃越好了，就是在病毒还没这个达到高峰的时候把它压下去，后面症状就越少这样子。那第二个就是像刚刚讲的这种快筛已经不敏感的时候呢，其实包括我自己也提醒自己一定要警觉，就是说，其实快筛在真实的世界里面，它只有70%的灵敏度，你正常情况之下就30%验不出来了。如果是这一波已经变成又变异的话，大概只有剩60%几了。哇！所以对这些老人不是年轻人，他的症状又特别典型，而且全家还有流行都有接触史的，对，所有人情况都很类似，这个叫做高度怀疑事实上，健保是有给付可以做这个 PCR 的所以其实医师常常忘记了，对。对 PCR 的这个灵敏度是可以到97%以上的，所以你这些反而是快筛阴的人才应该再去做 PCR，来做这个找出这些漏网之鱼这样。OK， 好，那还有第二种情况啊，就是刚才这种是筛不出来，还有一种就是可能不是高风险族群，可是他是觉得自己是长新冠的。比如说呢，之前呢，我们有认识一个人，他就说很好笑，他就是感染了之后，然后就发现周遭人都一样嘛，明明好了之后咳得更严重啊，所以我们都理论上觉得这是长新冠，他就一直咳，一直咳，一直咳，咳到呢有一天是他老婆跟他说不行，我觉得你应该去看医生。他说为什么不是长新冠咳嘛？他说我咳到我觉得我听到你的声音有那个咻咻咻的声音，而且你的晚上几乎在咳，我觉得你这个很奇怪，可能要看病。就医生就说他其实是气喘，可是他觉得说我以前也没有气喘的病史啊，后来一问才发现他以前就有夜咳，所以说。有没有可能本来是一些气喘体质的时候，会因为感染这个病毒，这样子诱发他后来更明显的症状？那我们要怎么样知道观察什么？好，稍微把前面的问题稍微再厘清一下那所谓的老人咳那一般是我们咳嗽是看第一个时间点，如果以前从来没有咳嗽，那现在有咳嗽，这是一个新的症状，那这咳嗽如果伴随刚刚这个比较都提到过了，系统性的很疲惫，然后发烧。那这不要等闲视之，这个以前从来没有咳嗽，现在有咳嗽，而且合并有其他症状，不管年纪轻年纪大，这不要等同视之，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它真的是慢性咳，那我们要观察的是说它的咳嗽的频率有没有增加，那第二个严重度有没有增加，那第三个有没有合并其他的症状，比如说以前的痰是白的那现在是痰量更多啦，然后颜色改变啦，所以。如果是慢性的话，要观察频率、严重度，相关症状有没有增加。那如果有改变的话，我想这个就要积极向这个就医。那回到刚刚这个淑欣提到那个问题，这长新冠造成的咳嗽，基本上我们把它分成这个急性期，就前面的1到2个礼拜，1到2个礼拜，一个礼拜急性期，这是上呼吸道嘛。那第二个是说我们这个经验里面100个里面大概有10个左右，它可能会超过1、2个礼拜。那我们也有遇过。这个超过3个月的，那甚至门诊有说，他从去年的5月到今年5月，他一直在咳，都在咳。那这个真的是而且他重点是他之前都没有。那这时候我们就想到了其他问题。那新冠会不会造成我们气喘的发作？我想应该大部分的病毒感染，包括感冒，然后新冠这种病毒感染都有可能造成我们本来有这个气喘体质的，然后造成他这个发作。那刚刚主任说到了这个，如果是久咳那我们定义说久咳，如果把它定义为医学上叫做咳超过3个月以上，那3个礼拜上我们叫慢性咳嗽，3个礼拜啦，3个礼拜慢性咳嗽，那这种时候建议都要就医。那就医的基本动作是照 X 光嘛对。然后其实那做流行病学上，这个慢性咳嗽的话，第一名是鼻涕倒流，你可能感冒后的鼻涕倒流一直或是诱发，那它占了50%。那第二个是胃酸逆流，占20%，然后气喘也占20%。是。所以50加20加20就是90啦。那照 X 光就可以排除掉那剩下的10%。大家担心的是不是这肺癌啦、肺结核啦，然后支气管扩张啦，或其他的这个纤维化之类的。所以慢性咳嗽的话，照 X 光，然后把它理清楚。我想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步骤，这样子。OK， 所以痰的话，如果黄绿色代表细菌感染，像这个主任他自己都是有痰的话。
不要吞下去，你自己看一下颜色嘛。白色的话发炎，如果有血丝的话，哇，就可能是气管上面有一些问题哦，都要去找医师做处理。那像你遇到的病人，你说现在这个季节有个很好的食材可以帮忙，是，这是我们现在的就在这个节气左右啦，其实它真正的产季在秋季。然后百合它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固肺润肺的一个食材，然后它其实也是一种中药。如果是干货的话，那我们食材它是有分，它是日本的百合，或者是台湾的百合，或中药百合，或者是中药我们把它晒干之后这种百合，那其实它的成分是类似的，只是味道不一样。那我们要拿来入菜的话，一般是弄这种食材的百合，那它产地像这个我们是在日本，这是日本进口购买的。那它的味道就是比较其实是大人小孩都可以接受的，那也是可以润肺跟养心安神。为什么会推荐这食材？是因为多半病人他可能在久咳超过1-2个礼拜的咳嗽，他还会遇到就是晚上咳到睡不着，然后早上就会觉得心火旺，可能没办法集中注意力。然后这时候用这种百合，事实上是一个非常好的保健的食材跟那个药材，养心安神就对了。好，所以我们今天也请雷师傅用百合来做一道料理。大家很熟悉的百合，雷师傅，你今天要做？今天要做百合跟碧绿鸡肉球啊。那你手上的这个百合呢，就所谓的白银百合。白银，你说这一种哦？对，这种的话是属于北海道品种，叫白银百合啦。为什么它下面有这些屑屑？第一个是防碰撞，然后第二个是防有一些像我们把它摘起来之后呢，防氧化，就是也可以让看起来干干松松的啦。那另外你看到那种真空包装肉比较薄的那一种，叫做兰州百合。那一种都属于那种食用百合的一种，所以是2种不一样的品种。像我们这个就比较厚哦。是。那我们今天要做这道料理一样很简单哦。首先呢，在锅子里面呢，去把它放一点芝麻油的部分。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放一点姜片。把姜片呢放进去呢，在锅子里面呢，就给它做一个加热的动作。对。哇，你连姜都雕花呢？对，雕一下花。对。那我们开始呢，就给它做一个拌炒了。那接下来呢，我们首先呢，先把这个红黄甜椒的部分呢，放到锅子里面，去给它做一个拌煮。好，先要开小火。好，那今天呢，我们用的这个鸡肉球啊，一样很简单哦，把它切成像一个球状，把它零零角角把它修掉，修一个球状之后呢，沾上一点莲藕粉，下去水煮，再就要烫一下。所以这样会比较滑嫩，对不对？外面有一层，会比较滑溜了，会比较滑溜哈。那接下来我们把百合的部分呢，就把它加进去了。加进去里面呢，就给它做一个拌炒的一个动作。雷师傅，你弄给我看哦，因为我也在市场看过这一种。对，这个回来是要怎么剥它？其实一样啊，就是我们在剥的时候呢，好，这个我们在剥的过程呢，就是一样，稍微呢就这样一片一片放在水里面剥。放在水里面剥，放在水里面剥，为什么不能我们这样干干的剥？我们这样干干的剥，脆掉，会比较容易脆掉。第二个是我们放在水里面剥呢，会比较容易把它有一些杂质呢，把它给洗起来。对。那我有看过长得像蒜头那种百合，那叫装蒜啊，百合装蒜哈。那个就是兰州百合。那种兰州百合的品种，它看起来肉是比较薄一点，那比较白的那一种。好，一样的，我们把它放进去呢，就给它做一个拌炒的一个动作。好。拌炒的过程呢，我们接下来呢，把它呢撒上一点盐巴。好，盐巴撒进去之后呢，那接下来我们要开始去进行做一些调味的动作啊。首先呢，这个呢是蒜泥，不是蒜泥，萝卜泥，也不是萝卜泥，是像水来啊，水梨，梨子哦，水梨，梨汁，水梨的泥啦哈。梨子也可以，我们常讲咳嗽的时候要炖梨子啊。就是百合跟梨子，就是在这种食材保健喉咙最好的搭配啊。那像中药的百合啊，它有多了药性吗，或什么？为什么有时候我们会想说用中药的百合？中药的百合它其实香气，刚才也闻过哈，其实是蛮香的。那它比较适合是用在泡药茶。那在入菜的话，很容易因为加热，它的香气会不见哦，所以我还是建议，就是如果拿到中药百合的话，就是把它入为汤剂，先煮来喝，或者是把它泡药茶，慢慢喝，才能享受到它的香气啦。它蛮硬的哦，所以如果它泡的话，是需要煮过吗？还是说一般我们用热水泡就行？我们一般用热水泡，它其实药性就会慢慢释出来了。当然，如果是强调要速效的话，就要大量用热水去煮它。对，然后另外我们还要注意一下，因为中药百合它毕竟是一个干燥的产品，对，然后要看要选那种不要太白的，因为如果看到那个非常白的话，很有可能就熏过硫磺，
反而对气管不是很好。OK， 好。好，我现在呢，在锅子里面呢，刚刚我加了一些蚝油跟蜂蜜下去。蜂蜜就要做一个调味。蜂蜜也对于咳嗽方面有帮助哦。对，我们把它呢这样子炒起来之后呢，起锅呢，这样就完成了。试试这道百合跟碧绿鸡肉球，润肺止咳的百合搭配鲜嫩鸡肉球，与多种蔬菜一起翻炒，快速上菜，也能兼具营养与美味哦。广告之后来看，现在 WHO 说下一波恐怕比新冠来得更致命，它还列出了很多大家需要注意的。光是兹卡病毒呢，在我们附近的新加坡有，而也有这个台湾的夫妻出国旅游之后回来，也确定是兹卡病毒。兹卡啦、马宝啦、什么伊波拉这些到底是什么呢？马上回来。在我们现场的叶医师呢，其实他看了很多长新冠的患者，从去年确诊到现在，最多人的症状，你说就是咳嗽，对，就是咳嗽。那其实这些咳嗽的病人，他持续到现在，我们还是以简单的几个症型来归纳。那我们还是讲回这个症型哈，就是一开始如果是急性咳嗽，在1周之内的这种咳啊，我们还是把它分为风寒、风热，还有一个特殊的症型叫做寒包火。那如果化为一般民众可以理解的，就是我们刚刚一直在提的气管咳。什么叫气管咳啊？气管咳它的咳声是比较紧的，我们风寒外束好像是掐着你的气管或掐着你的喉咙咳出来的。大概是什么声音？像这样吗？可能还带有一点点。我想，现在其实有新的 AI 或是说医院里面有做一些研究就所谓的这个咳嗽音啊。咳嗽音那咳嗽音的话，其实是可以辨别说到底是刚刚提到过的这些急性的咳嗽，或是慢性咳嗽的哪几个可能性我想这个在中医过去可能有这个理论那现在西医的方面也是。到底我好奇的是声音到底是怎样？他的气管咳的声音是怎样？还是说像我记得我确诊那时候是咳到胸会就是好像从肺部这样咳出来那种感觉，就叫气管咳吗？这个我们比较难定义，不过我们基本上我们还是一个比较务实的方法就是说你既然有声音的话，我们听你的到底是上呼吸道的声音，发出来的声音，还是比较下呼吸道发出来的声音，这是一个很明显的一个鉴别在你听就知道了，是上咽喉的还是呼吸道的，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伴随里面有没有痰音？痰音如果你咳出来很多痰，但是我们在这个下呼吸道听不出任何痰音，那代表你这个是痰液，就是局部的分泌，或者是上呼吸道鼻涕倒流的分泌。所以这个2个比较务实的做法，我们在临床是怎么做？好，来，医师是。那这种气管咳就是又帮我们中医讲的风寒咳，或许这小病人或者是大病人，他原本就带有一点气喘的体质，导致他感冒，一感冒或感染，他就很容易出现这种风寒外束或者是晚上咳嗽的这种症状。那特色就是会连续咳，然后咳到没办法睡。那这时候我们其实如果在居家护理的话，会叫他用一些干姜啊或甘草，甚至放一些比较热门的紫苏叶啦让它这个气管咳可以缓解。新鲜的紫苏叶吗？对，新鲜的，或者是找不到新鲜的，其实用干燥的也可以。所以它是泡水喝，泡水就可以的。OK， 对，那另外是风热咳风热咳一般在感冒没有发烧的感冒，它可能开始初期，它就从头到尾都是风热咳。可如果今天是 COVID-19。它可能会在第2周或第3周才出现这种持续性的喉咙咳声，就像刚刚萧医师提到的，它就是一个急性咽喉炎。然后大家要一直清喉咙，对，他可能喝水啦、低头啦、转个头，人家叫个名字，他就是咳不停，或者是闻到人家抽烟的味道，他会一直咳，有很明显的刺激的倾向。对，那这我都会叫病人你可以在家里备一些家庭常备的药啦像金枣的制品，像金皮油啦或金枣膏。这类其实对缓解这种咽喉咳还蛮有好的这个疗效。你会想要吃一些比较补的东西但是越吃越严重，那这时候其实要分开处理了我们用一些生姜、葱白、桑叶跟香菜，可以缓解这个寒包火的症状。OK， 所以是吃香菜，不是香菜泡水了吧？其实不是，其实这边香菜指的是元荽啦。对啊，因为不是很多人喜欢这个香菜的味道，我们就是生姜或葱白，葱白是比较注意是葱
白的那一段，白色的那个部分不是绿色的那一段。好，那如果久咳2个星期以上，干咳的话，就是喉咙干痒啦，痰比较少，就适合我们刚刚用入菜有用到的，像是蜂蜜啦，然后百合啦、银耳、麦门冬这样都蛮好的。如果痰多的话，就是陈皮跟罗汉果。所以人家说医先加底少，因为真的是太五花八门的原因了。那医师你说有一个穴位很重要，甚至你会帮病人用一种什么方式？是皮内针，对，皮内针，就是一般我们在中医诊所或者是医院，我们会帮病人贴耳针的那种小小的针，它其实是我们一个不太适合吃药的患者，比如说老人或者怕苦的小朋友，甚至是上班族，他就是不喜欢中药的味道，又很怕常常针灸，对，我们就会帮他贴这个针。好，那贴的穴位叫天突穴。好，大家看到哦，就在锁骨中间这个凹点的地方就是天突穴。对，所以如果大家咳嗽的时候就可以按嘛，对不对？哎，对。好，它其实是用针刺激会比较明显，它会有蛮立即性的止咳的效果。那个皮内针看起来好像大头针哦，大家千万不要自己去贴大头针哦。不是哈，对，所以我想非常的细哈。我问一下医师，如果我们大家自己用米粒贴一下，贴在这儿或者红豆、绿豆，可不可以啊？它这效果是不好的哈，因为它其实是需要有一点点穿过皮肤的刺激。是，对，就像我们耳针一样，你耳针如果是贴耳针跟贴一般我们俗称王不留行的字，对，它其实效果是有差别的。OK，对，好，避免身体留下这些后遗症，随时都要注意自己的状况。因为 WHO 他讲的这句话，就谭德赛他说呢，下一波感染潮，他现在提出严正的警告，说比新冠更致命的病毒正在崛起当中，可能在不久的未来会席卷全球。全世界都要做好完善的对应措施哦。那当然，这个病毒会是什么，我们现在还不知道，也不用自己吓自己。但是呢，他倒是提出了有几个，那么目前威胁最大的重大传染疾病，没有说这些会大流行，但是大家应该要认识，因为伊波拉、马宝或像这个兹卡，很多人我们都不太知道到底是什么。教授，你跟我们说一下伊波拉、马宝到底是什么啊？哦。这个伊波拉跟马宝叫做病毒出血热了哈，这顾名思义就是说，这2个病毒呢，它第一个会出血，它影响你的免疫系统，出血，对，可能会有出血点或者是大面积的一个淤青，更严重的甚至会七孔流血这样子啊，好可怕，七孔流血是，然后它还会合并的发烧，高烧，对，是高烧。所以这2个是死亡率相当高的。以这个马宝病毒而言，最高死亡率可以88%。哇塞，88%，甚至你接触过它的汗都有可能会感染，所以是相当可怕的。目前没有任何的药物跟疫苗，所以这个是相当可怕的一个病毒。它在哪里啊？现在在哪里？在非洲吗？这个伊波拉病毒的话，目前是乌干达有过，今年有过。马宝病毒的话，在赤道几内亚和这个坦桑尼亚都有爆发过，所以这些都集中在非洲的一个地区这样子。对。那它的传播，你说这个是汗？那这个嘞，这个伊波拉病毒它的传播是什么？这个伊波拉跟马宝病毒，我们都可以用这个人跟人近距离，而且体液的接触，就容易。那甚至这个体液呢，留在他的衣服，你再去摸到他的衣服，也有可能感染到。哇！所以这是相当可怕的。对。像我们上次提的猴痘啊，你身体要有伤口才有可能感染到，这个没有伤口也会感染到吗？对，这个甚至它从黏膜就会进去我们的身体里面去了。对。对，那大家一定会很好奇，问说为什么这个好像我们这个几年来，为什么这样一直反复的，全世界有这种大流行起来？对，没错。那这个目前为止就是大家的推论最主要3个原因啊。第一个原因就是气候剧烈的变化，极端气候；第2个就是我们国际的这个旅游增加；第3个其实就是说我们这些病毒，你可以发现它都是在人畜共通传染症。对。所以人畜共通传染症就是人类的文明去开发到这些原始森林啊，跟这些原始的动物有密切的接触以后，才会爆发的一个事情。所以这些情况就是会导致说这个为什么谭赛德会说警告我们未来。不过这个马宝跟这个伊波拉毕竟还是在非洲。对。我们如果说没有特别去那边旅行，不用担心。但是大家要注意的是兹卡。因为兹卡在东南亚，在新加坡，还有在这个一对夫妻到了这个马尔地夫呢，回来都得到了。台湾的夫妻啊。是的，对。那兹卡大家就把它想象有点像登革热，它是蚊子叮咬以后，你会产生肌肉酸痛，然后身上会有红疹、发烧、头痛这样子。可是对大人还好，但是如果你要怀孕的时候呢，这个孕妇呢，一旦得到兹卡之后呢，会得到这个小朋友的叫做小头症。哇！甚至他脑呢会有先天的畸形。所以说
这个如果孕妇呢，你要去这些疫区旅行的时候，一定要特别的小心。建议是在怀孕的时候就不要去，或者是不得已去的时候，可能就要注意要防蚊疫啊，或是要住在这个没有蚊子的旅馆里，这些才能够避免这样的一个危险。真的蛮让人紧张。你说最近新加坡有？对，很多人都觉得这些病毒离我们很远。不过如果看到兹卡，离我们可能没那么远，因为我们的疾病管制署在5月中的时候才公布了新加坡的最新疫情，他们当地有3例是本土案例哦，就是说确定，所以他那个时候代表他一定有病媒蚊啊。他就说，因为他有本土案例，其中有一例甚至还要去住院休养，那表示说他可能有一些环境暴露的风险，所以我们的疾病管制署才提高这个旅游警示等级到第2级，意思是说你真的要注意到当地可能要避开这些可能的病媒蚊。那另外就是也是同样风险等级，就是马尔地夫，刚好都是国人爱去的地方。那你以为说离开这里就没事了吗？事实上，如果从2016年累积到今年啊，我们台湾大概有28例这种境外移入的确定案例，多数都是东南亚旅行。因为全球现在有89个国家有兹卡的本土病例了，所以呢，包括我们大家爱去的东南亚地区，陆续都有传出，所以不能确定他们是不是已经根除了这些所有环境中的风险源。所以解封之后，大家现在都真的疯旅行，我到各地都看到满满的人潮，要注意防蚊非常重要，在台湾也一样，防蚊要重要。广告之后回来，那么我们到底怎么办？饮食上还有哪些可以保护自己的地方？马上回来。来，师傅，你今天带来这道料理是？今天这道料理一样哈，我们就一样很简单啦，是菌菇的黑尾鱼佐菠菜蛋。哇，所以对，所以我们要分也是要分2次炒啦。那首先呢，我先将这个菠菜的部分呢，就是把它放到锅子里面拌炒，但是要放进去之前呢，加一点橄榄油就可以。把它加进去。所以菠菜已经烫了。对，因为它我们就要把蛋加进去呢，避免它已经熟了。蛋熟过熟，那菠菜还没有熟，所以我们稍微去给它烫一下哈。好，那我们现在呢把菠菜放进去之后呢，在锅子里面稍微停留一下。那接下来呢，2颗蛋把它加进去，打2颗蛋进去。直接把它盖在菠菜。直接把它盖在菠菜上面。那这时候呢，我们要加一点燕麦，放进去之后呢，那接下来把盐巴的部分呢也放进去，撒上一点盐巴。好，燕麦一般我们要泡一下，它现在放在蛋上面，对，要怎么炒才会够滑呢？其实我们燕麦是这样子啦，其实它这个燕麦呢，你包括给它泡在牛奶、泡在蛋液里面呢，或者是像这样子带有一点水分的食材拌炒呢，一下子就软化了。所以过去大家燕麦只拿来泡水或泡牛奶，也是可以入菜的咯。其实都可以。像我们在煮饭的时候啊，你看到你发现说你煮起来的饭呢有点湿。那这时候你可以放一点燕麦下去，给它拌一拌，你吃起来那种燕麦饭是干松的。哇，太好了，小配包。对，因为它可以湿水气啦，它可以吸那种湿气啦。好，我们现在把这个燕麦蛋呢，包括这样菠菜呢，都把它炒好之后呢，有一点那种滑嫩感。滑嫩感之后，我们现在把它呢，起锅。先把它起锅。我现在呢，先把它呢放到我们这个盘子里面。你今天用的食材很多包括羊菇，然后黑木耳、香菇跟这个红椒等等。对，因为它其实呢，我做这道菜呢，有点像人家在那个所谓早午餐那种不让学的那种做法。所以我们稍微呢，就是把它分开来炒一下，锅子呢稍微去给它擦干净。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把这个橄榄油的部分呢，再度的把它放进去锅子里面。加点橄榄油之后呢，这时候呢，我先把这个黑尾鱼的部分呢，这也太奢侈了吧！黑尾鱼光是吃生鱼片就已经就已经很贵了。你还拿来煮，把它拿来煮哈，一点就一点也不会浪费了。OK， 好，那接下来呢，把香菇的部分呢也把它放进去。好，我也想请教一下教授，因为我们提到说这一次这一波，你说大概会到7月多。然后是XBB 嘛，那我们现在还需不需要打疫苗啊？觉得这个变种病毒变得好快，我们的疫苗好难追上是的，这个最近这些数据国际数据都慢慢出来哈。其实如果你打是双价的这个疫苗还是对这个XBB 大概有50%左右的保护力所以说如果你的距离上一次疫苗已经超过6个月以上建议还是应该去补打这些疫苗。那这个还是提供相当不错的保护力，这样。
所以你说确诊之后6个月，或者是确诊之后是3个月还是6个月打？确诊之后，其实到3个月之后呢，它的病毒就开始掉了哈，但是到6个月以上哦，就掉到最低这样子哈。所以如果为了延长这个保护的 window， 我是建议可以在6个月的时候去打这样。6个月左右打，对好，或者是你已经打了疫苗之后，6个月之后再补打1针就对了。OK， 好。好，我们现在呢把黑尾部部分呢放进去呢，有一点像半煎炒的一个动作。那另外呢，我这菇的部分呢，我就放了干香菇跟这个羊菇的部分啊，还有这个木耳。一起放下去呢，一起给它做一个煎炒的一个动作要记得我们在炒这个鱼肉的时候呢，我都一直跟我们观众讲，炒这个鱼肉呢，你不用跟它拼，对，你不要跟它拼命因为跟它拼命的话，等一下变鱼松好，接下来我们还有红椒，然后跟这个这个叫做9层塔，9层塔，好，我现在把红椒的部分呢先放进去。OK， 对，放进去呢，带点颜色。首先，像现在各国疫苗的政策是怎么样？因为像大陆他们在想要研发嘛，但是就是速度上没有办法变化的这么快。对啊，因为就像 WHO 在讲的说，接下来我们的疫苗一定不可能再放这些最早的 Alpha 或 Delta 这些原始株跟第2代的株，接下来可能还是要以包括现在的 BQ.1 或者是这个 XBB 为最主要的骨干去做疫苗了。但问题就在于这个 Omicron 可以看，它突变的速度真的很快，它几乎是每3个月它就可以变化出一堆新的品项。那就像教授讲的，它的免疫逃脱让我们这些单株抗体根本没有用之外，重点就是如果它 N 也变了，这些什么都变的情况之下，到底我们的疫苗如果以这个为骨干的疫苗的效果有多大，大家可能也是必须开发了才知道，但不得已你也没有其他的方法，所以大家也是以这种次世代疫苗新的骨干来开发为主。但是重点是还是要打，因为很多人听说没用就不想打。可事实上，至少据我们所知，现在看起来，至少对于重症住院还是有帮助的。所以，即便大家听了很多风言风语，说好像新的病毒现在真的旧的疫苗真的有效吗？看起来，即使不能避免你被感染，但是重症跟住院是有帮助的。好，所以虽然没有办法变化的这么快，但是呢，我们还是用原本的这个次世代疫苗来保护自己。好，我们这个鱼有没有看到鱼呢？我们把它炒得干松松的那接下来把它放在菠菜蛋上面呢，这道菜其实就完成了。想要提升抵抗力，推荐这道菌菇黑尾鱼佐菠菜蛋。新鲜的黑尾鱼搭配各种当季蔬菜，帮你补充满满的营养哦。好，在这一波呢，确诊的人当中，除了天选之人中箭落马之外，还有很多人是重复感染的。主任，你说你观察到脑雾这一波脑雾还蛮厉害的是？应该是说周遭有出现这个同事确诊后然后过一阵子他会忘东忘西啊，然后感觉上是有点比较严重一点，但是是不是真的有那么严重？那我想应该等待说更多数据来观察。所以你观察到的是，但是大部分都还是可以恢复比如说我以前在演讲的时候，出现自己觉得好像突然讲得不顺了，觉得自己是抿嘴变鸭嘴了，那后来一阵子还是恢复了。所以我想，其实有出现这种症状，我想还是对这些要保持信心。好，所以呢，疫情又来了，而且这一波原本这个指挥中心现在当然没有指挥中心啦，但是罗一军他们讲说到6月底，以教授来看，不止到6月底6月我们还有端午连假，又有南来北往的，然后大家现在大部分都脱掉口罩，所以会到7月底左右，时间还蛮长的。记得还是要做好相关的防护，保护自己跟家人免于确诊喽。我们下次见，拜拜。喜欢健康2.0吗？一定是非常喜欢的吧。那么，请大家在健康2.0的 YouTube 上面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我们随时有最新的健康讯息，你就可以接收到喽。